F1-20 5合1功能钻头研磨机。F1-20 5合1钻头研磨机是专利设计产品，任何人都可以轻松地在1分钟内磨出精准的钻头，可研磨直径范围3至20毫米，可研磨的种类标准麻花钻、中心钻、沉孔钻、薄板钻、周氏麻花钻，可根据加工的材质不同，轻松快速地调整顶角角度，调整范围90度至150度，及切削刃的后角角度，调整范围0度至12度，可根据钻头的大小调整钻尖横刃的深浅和横刃角度，采用了固定钻头前端的方式，研磨钻头的长度不限。配有3片超耐磨 CBN 电镀砂轮，用于研磨高速钢和钴材质的钻头。CBN 150型砂轮用于研磨标准麻花钻和中心钻。CBN 150B1 型砂轮用于研磨薄板钻和周氏麻花钻。CBN 150C1 型用于研磨沉孔钻。也可选用电镀金刚石砂轮，用于修磨硬质合金的钻头。在使用机器前，请观看本光盘，并详细阅读使用说明书。在整个视频中，将使用以下几个关键的钻头术语：切削刃、顶角。顶角指的是钻头的2个切削刃形成的夹角。后角。后角指的是钻头的切削刃面与切削刃口延伸的水平面的夹角，直接影响切削加工时摩擦阻力的大小。不同的材质选择合适的后角角度，可以大大提高效率，增加钻头的使用寿命。钻尖、横刃。开横刃会使钻尖的宽度变窄，并在钻尖处生成第2个切削刃。在加工金属时，横刃极为有用。横刃角度。横刃角度指的是横刃与切削刃的夹角。敬请观看 F1-20 的详细演示内容。1、工作部件演示说明。2、研磨全过程演示。3、砂轮更换。4、清洁和保养。工作部件演示说明。夹具组、弹簧夹头、钻头对刃装置，设定钻头刃口与夹具组的方向，切削刃研磨座、横刃研磨座、沉孔钻、薄板钻和周氏麻花钻研磨座。钻头研磨全过程演示。1、标准麻花钻和中心钻研磨。标准麻花钻研磨共分3个步骤： 1、钻头的装夹； 2、横刃研磨； 3、切削刃研磨。第1步，钻头的装夹。首先确认研磨的钻头直径，取出与钻头直径相一致的弹簧夹头，如钻头的直径为 8.7 毫米，则取出9至8毫米弹簧夹头，取出夹具组。请注意，夹具组有2个定位环，请使用正面有4个凸台的定位环，并使反面的一个定位凸台刚好与夹具组的一个凹槽配合，并锁紧螺丝。将弹簧夹头装入锁紧套，将钻头放入弹簧夹头的孔内，再将锁紧套放入夹头固定套内，调整钻头的长度，使钻头露出夹具组的长度大于17毫米，轻轻锁紧夹具组，使弹簧夹头刚好锁紧钻头，同时钻头可以自由转动。顺时针旋转刻度旋钮到底后，再逆时针旋转，使 8.7 刻度对准刻度线。将夹具组放入钻头对刃装置的孔内，并推到底，旋转夹具组使夹具组的侧面与定位销接触。旋转钻头使钻头的刃口与刃口调节档块接触，慢慢锁紧锁紧套。为避免锁紧时钻头跟着转动，锁紧时钻头刃口憋住刃口调节档块，
影响钻头的装夹精度。在钻头快要锁紧时，旋转刻度旋钮，使刃口调节档块离开钻头刃口，然后锁紧套。第二步，横刃的研磨。中心钻无需研磨横刃，将夹具组放入横刃研磨座。请注意，放入时使定位环的方台在横刃研磨座的2个定位销中间，避免放入时碰坏横刃。向下推到底，轻轻来回旋转夹具组，研磨完成后取出夹具组。注意，取出时使定位环的方台在横刃研磨座的2个定位销中间，避免取出时碰坏横刃。旋转180度，研磨另一个横刃，钻头研磨完成。如对研磨的横刃深浅和横刃角度不满意时，可对横刃的深度和横刃角度进行调整。横刃的深度调整，松开压紧盖。注意，在旋转调节板前，需向右抵住横刃研磨座内的可旋转的轴套，避免轴套转动。当调节板向正方向旋转时，会加深横刃的深度，研磨后的钻头的钻尖会变窄。反之，调节板向负方向旋转时，会减小横刃的深度，研磨后的钻头的钻尖会变宽。横刃的角度调整，松开压紧盖，顺时针旋转定位台时，会减少钻头的横刃角度，同时会加长横刃的长度。向逆时针方向旋转定位台，会加大横刃的角度，同时会缩短横刃的长度。第三步，切削刃的研磨。在研磨钻头的切削刃前，需根据加工的材质不同，调整钻头的顶角角度和后角角度。顶角的角度调整，很多钻头顶角比较陡，小于118度，这种钻头适合加工材质软、强度低的材料，例如铸铁、铝、塑料、木材等。减小顶角会增加切削刃长度，减小晋级阻力。顶角大于135度的钻头适合加工材质较硬的材料，例如模具钢、高合金钢、不锈钢。增大顶角会缩短切削刃的长度，增大晋级阻力。松开螺丝，旋转切削刃研磨座至适合的角度，锁紧螺丝。后角的角度调整，后角的角度同样需根据加工的材质来调整。通常材质软、强度低的材料，如铝、铜、合金等，需研磨后角角度大于10度。材质较硬的材料，如不锈钢、高速钢等，需研磨后角的角度小于7度。加大后角角度可以减小切削加工时的摩擦阻力，减小后角角度可以增大切削加工的摩擦阻力。松开左右固定块的锁紧螺丝，上下旋转滑动座，使右固定块侧面的角度刻度对准刻度线。锁紧左右固定块的锁紧螺丝。打开电源开关，将夹具组放入切削刃研磨座，并向前推到底，来回转动夹具组。研磨完成后，取出夹具组，旋转180度，研磨另一个切削刃。2. 沉孔钻研磨。研磨前，先确认机器左侧的砂轮是否是 CBN 150C1 型用于研磨沉孔钻的砂轮。砂轮外缘有一突出的台阶，如不是，则需更换为研磨沉孔钻的砂轮。安装时，砂轮的锥面在左侧。沉孔钻研磨共分3个步骤： 1. 钻头的装夹； 2. 沉孔钻前端直径的调整； 3. 切削刃研磨。1. 钻头的装夹。钻头的装夹，请参考标准麻花钻的钻头装夹。2. 沉孔钻前端直径的调整。根据加工的底孔直径来研磨沉孔钻定位的直径，如底孔为 5.2 毫米，
则需研磨的沉孔钻的前端小直径为 5.2 毫米。松开研磨座的锁紧扳手，旋转左侧的刻度旋钮，使研磨座刻度尺中间 B 段刻度尺的5毫米刻线与底板的 B 段5毫米刻线对齐。再逆时针旋转刻度旋钮，使刻度旋钮的 B 刻度尺转2小格，每小格为 0.1 毫米。锁紧研磨座的锁紧扳手。3. 切削刃研磨，顶角的角度调整。当刻度线对准118度时，研磨后的钻头小直径部位切削刃为118度，台阶部位为180度。松开螺丝，旋转切削刃研磨座至适合的角度，锁紧螺丝。后角的角度调整。后角的角度调整，请参考标准麻花钻的后角角度调整。将夹具组放入左侧的沉孔钻研磨座，并向前推到底，来回转动夹具组。研磨完成后，取出夹具组，旋转180度，研磨另一个切削刃。3. 薄板钻研磨。研磨前，先确认机器左侧的砂轮是否是 CBN 150B1 型用于研磨薄板钻的砂轮，砂轮外缘无台阶，如不是，则需更换为研磨薄板钻的砂轮。安装时，大的锥面在左侧，小的锥面在右侧。薄板钻研磨共分4个步骤： 1. 钻头的装夹； 2. 薄板钻前端直径的调整； 3. 切削刃研磨； 4. 横刃研磨。1. 钻头的装夹。钻头的装夹请参考标准麻花钻的钻头装夹。2. 薄板钻前端直径的调整，请参考沉孔钻直径的调整。3. 切削刃研磨，请参考沉孔钻的切削刃研磨。4. 横刃研磨，横刃研磨请参考标准麻花钻的横刃研磨。4. 周式麻花钻研磨。研磨前，先确认机器左侧的砂轮是否是 CBN 150B1 型用于研磨周式麻花钻的砂轮，与薄板钻的砂轮是同一个砂轮。砂轮外缘无台阶，如不是，则需更换为研磨周式麻花钻的砂轮。安装时，大的锥面在左侧，小的锥面在右侧。周式麻花钻特点：主切削刃采用台阶式，刃口高度不对称设计，中心的台阶起到定心的作用，定位精度高。主切削刃的台阶设计使分卸和排卸更顺利，减小切削阻力，钻筒更轻松。采用刃口高度不对称设计，使一边切削刃磨损后，另一边切削刃继续切削，使用寿命比普通麻花钻提高 50%。周式麻花钻研磨共分7个步骤： 1. 钻头的装夹； 2. 钻尖切削刃研磨； 3. 横刃研磨； 4. 第一台阶直径调整； 5. 第一台阶切削刃研磨； 6. 第二台阶直径调整； 7. 第二台阶切削刃研磨。1. 钻头的装夹。钻头的装夹请参考标准麻花钻的钻头装夹。请注意，夹具组有2个定位环，在研磨周式麻花钻时，请使用正面有2个凸台的定位环，并使反面的一个定位凸台刚好与夹具组的一个凹槽配合，且使定位环反面的另外2个长凸台不在夹具组的2个长凹槽方向内，即定位环与夹具组的端面接触后，局部有较大缝隙。2. 钻尖切削刃研磨。钻尖切削刃研磨请参考标准麻花钻的切削刃研磨。3. 横刃研磨。横刃研磨请参考标准麻花钻的横刃研磨。4. 第一台阶直径调整。根据需研磨的钻头直径来调整刻度尺左侧1段刻度尺的读数。如需研磨的钻头直径为10毫米，松开研磨座的锁紧扳手，旋转左侧的旋转刻度，使研磨座刻度尺左侧1段刻度尺的10毫米刻线与底板的1段10毫米刻线对齐，
锁紧研磨座的锁紧扳手。5. 第一台阶切削刃研磨。顶角的角度调整。第一台阶切削刃的顶角角度须与钻尖切削刃的顶角一致。松开螺丝，旋转切削刃研磨座至钻尖切削刃一致的角度，锁紧螺丝。后角的角度调整。后角的角度调整，请参考标准麻花钻的后角角度调整，调整后的角度与钻尖的切削刃角度一致。将夹具组放入左侧的研磨座，并向前推到底，来回转动夹具组。研磨完成后，取出夹具组，旋转180度，研磨另一个第一台阶切削刃。6. 第二台阶直径调整。根据需研磨的钻头直径来调整刻度尺右侧二段刻度尺的读数。如需研磨的钻头直径为10毫米，松开研磨座的锁紧扳手，旋转左侧的刻度旋钮，使研磨座刻度尺右侧二段刻度尺的10毫米刻线与底板的二段10毫米刻线对齐，锁紧研磨座的锁紧扳手。7. 第二台阶切削刃研磨。在研磨前，需松开定位环上的螺丝，并将定位环旋转180度，使反面的一个定位凸台刚好与夹具组的另一个凹槽配合。定位环反面的另外2个长凸台与夹具组的2个长凹槽配合，即定位环与夹具组的端面接触，并锁紧定位环上的螺丝。将夹具组放入左侧的研磨座，并向前推到底，来回转动夹具组。研磨完成后，取出夹具组，旋转180度，研磨另一个第二台阶切削刃。钻头研磨完成。砂轮更换。当砂轮长时间使用后，不能再进行研磨时，需更换砂轮。更换砂轮前，请确认电源处于关闭状态，并将电源插头拔开。松开砂轮盖的锁紧螺丝，打开砂轮盖。将随机配备的 2.5 毫米扳手伸入连轴器的孔内，请注意不要松开连轴器内的螺丝。松开砂轮锁紧螺丝，取出砂轮压板。平行取出磨损的砂轮，用干净的抹布清除电机轴套配合面的灰尘，清除新砂轮底面的灰尘。将新砂轮有台阶的一面朝上，平行装入电机轴套。将砂轮压板台阶面朝下，并将台阶装入砂轮孔内，将 2.5 毫米扳手伸入连轴器的孔内，请注意不要松开连轴器内的螺丝，锁紧螺丝。合上砂轮盖，砂轮更换完成。清洁和保养。设备在长时间使用中，需要对设备进行定期保养，以有效维护设备的正常运转。保养前，请确认电源处于关闭状态，并将电源插头拔开。松开砂轮盖锁紧螺丝，打开砂轮盖。用刷子由内向外清除砂轮表面及设备的底板的粉尘。清扫时不得使用气枪等吹气工具，以免粉尘进入电机，造成损坏。清扫完成后，合上砂轮盖，锁紧螺丝，保养完成。泰州市利优精密机械有限公司，电话086-0523-8659-3628，传真086-0523-8659-3638，网址3w